圆规仪嘛。一般我们在磕头当中或磕头时，有没有办法找到自己的佛性？好，因为哈、哦，这个是要好、哦，我们讲说呢，这个做的时候啊，就是讲专一啦，专一哦就是道。啊，你还要磕头，还要去哦，施手东，施手西呀、啊，这个已经哦违背我们修道的原则哦，因为一知得一呀、啊，万事毕啊，所以哦专一。你要磕头就专一磕头，你要思索真理、啊、就专心的思索真理，要玩、哦、专心的去玩、哎、都是要专心的、啊哎啊、专一就是道、哎、所以我们了解说最好都不要、哦、分心、啊哦、因为我们凡人、啊、最大的毛病、啊哎、就是分心、哦、我们有一些、哦、这个啊，修持者啊，哎，就是分心的太厉害，所以呢，哦，做什么呢都没有功效出来，那个都是分心，所以专一很重要，专一。